开始。站不住了。你给那个旋风器拿出来呢？不是从上面对。把里面那个海绵都拿出来，放在这边弹一下，先放着。还有个那个圆的那个海绵。1, 2, 3, 4. This 4 part can wash in water. 装进去。这，行了，这个。怎么没有声音呀？不是应该有那个咔嗒一声吗？没。是不是没弄好？啊，对，再重新一次。行。还有那边，哎呀，这边，你多捏两下。可以了。